的重演呢，那些角色啊，是美国人从小到大的崇拜 的一个对象。对，那下一个议题是什么？抱歉，川普说了算。川普现在又完全掌控了所有的选举节奏，就是节奏。嗯，那川普确诊以后，他会做哪些事情？嗯哼，我觉得啦，英国首相这个是一个很举这个例子非常好。英国首相强生哦，他在去得武汉肺炎之前哦。他跟中国关系是不错的，多轻松啊！当时美国为了处理所谓的华为5G 的这个设备问题，川普自己去，美国国务卿潘佩奥也去，对，都没有办法说动英国政府，他就是不加入美国队去抵制华为的5G 啊。对，一直到强生得了病以后，他开始现在全面断绝啊，跟中国的这些敏感设备的一个采购。对，也许一个人啊，他必须要经过生死关头。他才会去觉悟了，真的。那中国这危害世界哦，这个实在是太恐怖了哈。对，所以以目前在进一步的选举的民调来看，川普现在在全国的民调，他们跟拜登好像差一趴，我看人家几乎是打平嘛，误差范围。但是重点就是刚刚我们来宾提到的，美国选举制度不一样，对，还是那六个关键州。哦，那个六个要买关键州很重要哦。川普的领先幅度是。是拉开的，对。那在选举人票的部分，然后再来，我再来观察中国政府对川普确诊的这个态度。嗯哼，中国政府一定知道说啊，差嘛，这个对川普是有帮助。那川普又很厉害的，他又擅长把这个危机转后变为一个转机。对，你说那个美国因为很有民主嘛，拜登也是祝福川普早日康复嘛。哎，但是拜登心里有没有偷偷高兴？这恐怕难免嘛，所以他忍不住就写说：“哎，我大家等着我当选嘛。”对，他老婆要当第一夫人。嗯，他可能高兴太早，他可能没有想到川普三天就跑出来了，他一定会吓一跳。真的。那接下来川普又跟他呛呛，我再来辩论一场。对。但是等于这场选举，让川普得到一个新的着力点。嗯哼。美国人现在真的是把川普认为一个打不死的英雄。对，所以问一下这个佩芬姐了哈，川普现在看起来是完完全全掌握了这个美国总统大选的这个选举的节奏，就像刚才来宾讲的哈，现在未来的议题要说什么，川普说了算了哈。而且呢，其实昨天这个财经专家许新华在我们节目里头有提到说，对呀，这个川普确诊之后，你会发现就像君宪刚讲，他的负面消息通通都不见了，谁还在讨论什么他有没有逃漏税的问题呀、啊？然后他提出来的这个政策到底合不合时宜呀？哈，这个疫情到底好不好？没有人在关心了，大家都在看这个川普的这个讯息，所以他的负面消息突然变成隐形的盾牌，看不见了哈。那你怎么看这样的一个这个状况了哈？那未来就是。对于美国民众来讲，这段期间他们到底又是怎么样去看川普的这个表现？喜欢他的人当然觉得，嚯、哦，你看看川普勇者无敌啊！可不喜欢他的人都觉得，川普就是眼很大，那根本都是假的。所以你怎么看现在美国社会这个氛围？其实我想大家，你知道台湾的大部分会喜欢川普哦，民调反败为胜。然后呢，美国的媒体有时候不喜欢他的媒体又不一定这样看。对，但是川普。他扮演这个美国总统啊，他真的是扮演的非常彻底。你知道，大家都说是英雄形象，其实不是。美国的总统在老百姓的心目中是神托的先知，是万民的父老。哇，那个地位非常的高，你知道吗？所以，但是川普把那个角色扮演到极致。你知道吗？因为大家刚刚讲他作秀。他当然作秀，他根本就是在电视上这个搞这个媒体搞惯了，而且他从年轻就跟那些艺人搞在一起，所以作秀也好，然后花招也好，没有人能够玩得过他，真的。所以他的万民父老，你知道他才出院，白宫就开始做一个他的那个纪念币，对，啊，那个纪念币就是强调他是万民的先知，万民的父老，对，神托的先知，所以总统讲的话跟神。就是神的意志，你知道那个 God bless America， 就是神说了算。对，所以他把那个角色扮得非常彻底。那有人说他很任性，他不是他的任，他当然任性。比如说他住院三天，医院也下了重药去治他。换句话就是说他的病确实不轻。对。但是为什么三天，然后那个医院就会放他出来？因为那医院不能管他，那是军医院。他是三军统帅。你在想那个医院的那个发言人出来，那个主治医生才是一个 lieutenant commander，
他也是中校，妈、嗯、三军统帅说我要出去，我要去绕一圈，你能怎样？他就乖乖让他出去。嗯、所以说，虽然不容许，但是他可以出门。只有一个医生敢骂他说太离谱、嗯，那个医生不是军人、嗯，他是老百姓，但是在那个军医院，然后在团队里面、嗯，所以他说他太不像话。你知道他那天出来游走的那个车子，完全是密闭的，因为那个是总统的防疫车，第一个防毒气，第二个防那个弹，所以那个里面完全密闭，所以你看那个驾驶跟他的随护是全副武装，然后很生气，但没办法，老板要出来，所以就出来绕。但是事实上，他今天这样绕的话，你知道那个外面的人就说，哦，这个真的是万民的父老，神托的先知。路边不是有人说吗？这个人我愿意为他死吗？不是有人这样讲？对，那些支持他的人简直疯狂，就觉得果然是神托的。还有人亲吻地板，祈祷他早日康复。对对，所以换句话就是说，他把这个角色扮演到极致。但是你说他是不是已经康复？他没有，因为那个军医院的医生说他的健康状况，说他的心脏，说他的这个肝。然后肾都没有问题，唯独没有提他的肺。对，然后人家肺才最重要啊。对对对，然后人家说他的肺，那个医生不愿意回答。但是他的肺是有问题，所以你看他出来白宫那边把口罩拿掉讲话，有气喘的那个象征，所以他。呼吸还是有问题，所以你看医生碰到川普都变怪怪的、啊、他已经符合出院标准，但是他还没有完全脱离险境，听起来就是怪怪的、啊、问题那些人不敢管他，因为他是三军统帅啊、嗯、那些军医院那些都是军人，对，那你说总三军统帅要出院，你敢胆胆他说不可以、嗯、那回到白宫你说他是不是安全，他当然安全，因为白宫的医疗设备、嗯跟医生非常的完整，所以那个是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但是刚刚学伟讲的没错，他的高峰期还没到，所以他事实上还是要很小心。虽然说他真的身体好，但是不要忘记他的肥胖，年纪大，然后又是男性，所以他的危险度还是蛮高的。但是川普，我觉得这一场秀啊，对他来说可以展现他，我们常常笑说他的决心。然后他的毅力，对，然后爱作秀的花招很多，然后还有他的野心。所谓的野心就是说，他这次选上以后，2024他做完以后，他还要去修宪，要改，还要再延任，他还要做一任，你知道吗？对，所以他的野心是存在。然后我说他的决心，他不是讲过吗？为了要竞选连任，我不惜任何代价。所以你叫他三天出院，他两天他可以出院，他都会出院。对，所以他们会碰他什么这上班。其实鬼扯淡呢、啊，上什么班嘛？那根本就是住院，所以后来那个记者也很坏，就把他这张这个住院办公这张照片，就把那个签什么公文把它放大，结果是一张白纸在那边鬼画符。所以他的花招你就不能否认，他的花招是真的很多。对，然后你也不能否认他这样做可以吸引到很多人。所以换句话说，那他的作秀呢，你更没话讲嘛。对，你看他那个作秀出来，然后虽然身体不好，脸色苍白，他还是在那边发这个推特，还在那边不停的讲。然后现在很多人就问他说，他到底哪一天染上这个确诊的？医生不敢讲，对，白宫幕僚也不敢讲。事实上，他们说他在前两天就已经染上。对，现在传出来说上礼拜四对确诊。那然后说到底是谁传染给他，还是他传染给别人的？对。所以后来不是把他那天那个提名大法官的那个场合把他弄出来，坐在第一排的通通染上，然后有人说是那个大法官候选人。因为那个大法官候选人夫妇在7月曾经得过确诊。后来好了。但是好了以后不是能够还传染，那所以川普就站在他旁边，他就帮他调那个麦克风，所以他们认为说，要不然就是川普传给他，但是大家现在就怀疑是那个大法官传给他的。对，那然后你看他身边，你知道身边那个发言人是美女吗？大家都觉得说，哎，不要这个美女。他那个顾问更漂亮啊，就是传闻传给他那个顾问，那个你知道川普喜欢漂亮女人，对，他最讨厌的就是丑女人跟胖女人。你看那个梅克尔上次去白宫访问的时候，连握手他都不要跟他握啊，他觉得他长就不怎么样。所以那个传染他的那个超级顾问那个女生，她事实上是伊凡卡以前珠宝公司的一个模特儿。
那后来川普就把他弄来当发言人，后来因为在那个脸书上闯了祸，对，就离开了白宫一阵子，但是川普还是